抱歉，蚂蚁博士传来消息了。道具已经传送过去了，代表美丽的李系小灵珠在英国伦敦的大笨钟上。大笨钟是地球上著名的哥特式建筑之一，每隔15分钟响一次，很准时哦。那么你们就……电线又短路了。啊！又要坐这艘不靠谱的火箭呀！上次做到一半就开始掉零件了，吃一堑长一智，我不做了。你们不去，我也不去，我宁愿回去舒舒服服泡个澡，再美美的喝个下午茶。大家都不想去，那我们怎么向博士交代呢？怎么了？还有事吗？博士，你就没有安全点的交通工具吗？我们可不敢再冒险了。对，再勇敢的战士，也不能不到战场就牺牲掉。有博士没难事，五星火箭我已经改良过了，这次谁能拿到小灵珠，我送他我新发明的探索者望远镜。啊，好像好酷哦，早说嘛。为梦想出发了，五星蚂蚁。别发呆了，跟上吧。走吧。等等我。为梦想出发。方小小，快点起来，五星蚂蚁开始行动了。好吃，真好吃。吃货快起来。老大快看，五星蚂蚁从火箭出发了。那你还傻傻的站在这里干什么？到了大本钟了，看，小灵珠就在钟表的中心位置。我们该怎么降落呢？金彤彤，快想想办法呀！我想想。来不及了，大家小心！老大，你晕飞的毛病还是没有改过来呀。哼，不是晕飞，是我吃太多撑到了。明明就是晕飞。 你说什么？没什么都没有说。快点下去把小灵珠拿过来。遵命。那么高，要怎样才能把小灵珠取下来呢？让我想想。让我去拿吧。不，让我来。五行召唤，战斗吧，力量的源泉，黄金骑士。我也想要，我也要去，看我的！五行召唤，点亮吧，诚信的光芒，大地巨人！
风，你别只顾着抢功了、哎。我可不是为了博士的奖励，我是为了完成任务。小灵珠是我的了。可恶，又是你们！谁先拿到就是谁的。叫你们别争了，现在让雷震震拿到小灵珠了。雷震震，快把小灵珠还给我们！你们不服气吗？尝尝我的厉害吧！啊，不好了，没地方躲了。我、还是你头上吧。金彤彤，还是你去拿小灵珠吧，博士会奖励你的。天旋雷珠。还没完呢，天旋雷珠、都是他。有了，金彤彤，快看大本钟的时间。我明白了。大力金刚拳，时间刚刚好。什么？正好三点。怎么样，小灵珠拿到没有？找到了，不过刚才差点把小灵珠给弄丢了，都怪火匆匆他们一个个争先恐后。看来你们要好好检讨了。所谓礼让一寸，得理一尺，就是告诉大家要互相礼让。小灵珠是我的。享受一下伦敦上空的景色吧。好晕啊，放我下来，我恐高啊。李希小灵珠所剩无几了，下次我一定成功。笨蛋、蛋在哪儿啊？友情的礼物。老大在搞什么呢？竟然连我都不让进去。好困，我要先睡会儿。外卖北京烤鸭送到了。烤鸭在哪里？烤鸭没有，不过烤蚂蚁倒有一只。为什么受伤的总是我？水灵灵的生日，我们一定要给她一个惊喜。真羡慕，我的生日还有8个月零7天，真想时间快点过。别闲聊了，要在水灵灵回来之前做完花环。做好了，真漂亮，水灵灵一定会喜欢。我们去找水灵灵，把花环送给她，给她一个惊喜，怎么样？我们一起去找水灵灵。为什么没有信号啊？技术不行，当然没有信号。你说什么？大声点儿，再说一遍。老大，他们，怎么没看见水灵灵呢？我记得他说要来这里呀。大家还是先回去吧，到了晚上大家再把生日花环送给水灵灵。博士呼叫我们了，大家快点回蚂蚁基地。嘿嘿，惊喜要到最后才给他。这个东西比较配我的秘密武器。什么秘密武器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
代表美丽的李系小灵珠在荷兰的风车村滑翔一脚。博士，你感冒了。我跟朋友们一起参加了冬泳，回来以后就感冒了，真是太难受。作为五星蚂蚁，我觉得我们也有必要去冬季游泳，来增强体。金彤彤说什么？没有，没有，没什么。下次一定要研制出一条保暖的泳裤去冬泳。小灵珠在荷兰的哪里呀？我查查看。据博士的消息，在荷兰的风车村，那是一座古老秀美的村庄，村里保留了很多17、18世纪的风车，很漂亮的。风车，我一直都想去看看，赶紧走吧。滑翔翼有风才能飞吧？这东西能够到荷兰吧？为什么我有种不祥的预感？操作说明书也没有，我脑细胞都不够了。我忽然有点头晕目眩，要怎么降落啊？我也试试。为梦想出发！荷兰风，风车，他们到底去哪里呀？别以为能逃得过我的智雷手表。哼，定位成功，是荷兰风车村。老大，就算我们现在飞过去，也追不上五星蚂蚁呀。能不能追上不是你说了算，由我的雷鸣机甲说了算。好好看着。哇塞，风车村太壮观了！这么神奇的风车，他们是怎么造出来的？哇，难得安全着陆。哇，暴雪龙卷开！又是这两个家伙，大家小心。这次我们来好好算一下账。他们居然也有机甲，大家一定要小心。我才不怕，看我的粘土飞球。哒哒哒哒哒。小心。谢谢。看我的暴雪龙卷风。那个花环有点眼熟，好像是我们做的。不是好像，那就是我们做的花环。不要弄坏了花环，那个是我们打算送给水灵灵的生日礼物呀。那个是送给我的，你们都记得我的生日啊。是的。没想到花环被雷震震偷了，放心，我们一定会抢回来的。霹雳雷电，你们还能躲到哪里去？快看，那是小灵珠。不要过去，很危险。惊鸿观日，别以为我会怕你们。幻灵水泡。召集龙卷风终于完成了攻击。花环要飞走了。花环是我的，别想抢走，你们在这里自生自灭吧。别急，按计划进行。粘土，明白。我的灵珠和花环。老大，我来救你。才不会让你们过去，跟着粘土。生日快乐！谢谢大家，这是我收到最珍贵的礼物。
赠人玫瑰，手有余香，我们也很快乐。我们也要 party 吧 ！Party！Party！Party！下次小领主一定是本天才的。哎呀，李系小领主只剩下两颗了，可恶可恶！你就知道吃。不知哪有力气啊。